我是铁道旅行拍摄 UP， 在2008年6月8号，嘉义站11点36分，所拍摄的是3162次。经由屏东信号嘉义的微笑圈套，准备时进，终点在嘉义站。喜欢的话可以多多按赞，也请多多订阅我的频道以及观看我的影片。3162次进入屏东信号嘉义的微笑圈套，准备时进到终点站嘉义站。然后李三东已经在那边准备了。谢谢各位观看3162次进入频道信号嘉义的微笑圈了。驶进嘉义站，终点站嘉义。谢谢各位观看，喜欢的话可以多多按赞，也请多多订阅我的频道以及观看我的影片。这组是没有，因为838加上837为消耗区间特。实际它的终点站嘉义站。先这样，拜拜。